为啥中国这波疫情来得这么凶？最近中国这边的疫情还能够控制下来吗？这一次的确诊病例为什么一下这么多？这一次跟前几次的疫情有哪一些不一样呢？还有为什么这一次来了这一波疫情，我们一点都不需要担心呢？今天我来给你们分享一下。开始之前，当然我也想知道你们的一个判断是什么呢？这一波疫情是否能在很短时间内，1到2个星期内，能不能控制下来呢？评论里面跟我说一下。但是如果你还不认识我的话，那欢迎来看一下今天这一期分享。Marky 是我的名字，我就在中国，在四川成都。今天咱们就来了解一下中国这边最近疫情的一个情况，来看一下，来回答一下，研究一下刚刚这几个问题，然后接下来再对比一下国外现在是个啥子情况。如果说你们 OK 啦，那我们就直接开始今天的分享。在上一个视频，如果你们看了的话，可能会发现 Marky 有一些不太一样。在上一个视频 ，Marky 的头发还长着，然后胡子今天也没了，全部把它处理了一下。今天，然后现在看起来年轻，至少20多岁了吧。然后现在 Marky 在外面，待会儿有点事情。然后今天的天气非常完美，有太阳，空气又好，又暖和又舒服。Marky 都把短袖穿起来了。那么我们成都这边的疫情刚好的时候，全国现在又爆发了一起新冠肺炎疫情的情况。这一次的疫情确实跟前几次有点不一样，因为这一次的传染数据比前几次要高很多，传播的快很多。成都第6医院这边排队做核酸，但是人并不多，不是很满。那么虽然说全国现在风险地区这么多，但是我们成都这边排队做核酸的人这2天感觉不是很多，可能成都这边控制的比较好吧。黑龙江、吉林、北京、天津、内蒙古、山东、上海、广东、深圳、云南，这么多地方现在都有疫情的情况，都有风险地区。而且3个星期之前啥事儿都还没有那么严重。所以说大家都在想，为什么这一次的疫情会爆发的这么快呢？会传播的这么厉害呢？毕竟连续4天已经超过了每天新增加的1000例新冠肺炎传染者。那这个原因其实也很简单，因为这边有一些境外输入的病例，然后现在这个新冠肺炎的病毒不是又变异了吗？现在不是有一个，我都不知道它叫什么，一个 Omicron 和 Delta 的一个混合的变异 Deltacron 听起来好可怕呀。反正这个新的变异，这个新的病毒它传播的非常快。上次 Marky 也做过一个视频，给你们解释了一下为什么现在国外还是新增加的这么多。其实原因是一样的，这个病毒这个变异是一样的，传播的非常快。你再好的措施也有可能会传播的非常快，感染很多人。但是为什么它现在传播的很快， Marky 还是觉得一点都不需要担心呢？因为传播速度变快了，但是这个病毒的数量也变少了，也就是说它的这个危险，它这个风险没有那么高，也就是说传染的可能性变得越来越高，但是这个病毒的症状变得越来越小，就是死亡率也变低了，可能也没有那么多人需要去住院，或者会有很大的身体上面的问题。然后还有一个原因让我非常放心，那就是中国这边当他们发现了有这些数据，有这些确诊病例之后，他们当然也开始执行，开始做一些相关的措施。就比如说中国的很多地方现在已经封城了，已经停工了，停学了，
然后哪怕是没有疫情的地方，也全部都在做核酸检测，大家都把口罩戴起来，大家都更注意一些，更注意安全一些。所以说，我觉得还是跟前几次一样的，还是会控制的非常快。可能这次稍微慢一些，那也是2个多星期、3个星期，应该就差不多了。啊，成都这天气太爽了吧！那么今天还有一个事情，我想讨论一下，那就是我们刚刚也看到，中国这边当他们发现了有这个情况，有这个问题，有很多传染者，传播的很快，那他们当然就开始执行，开始进行一些相关的措施，尽量的把这个事情尽快的管好、控制好。前2天我们也已经开始看到这个效果了，国内的这个确诊的数据已经有开始往下去，那就是说这些措施还是跟前几次疫情，跟最开始有疫情的时候一样有效果。那么直到这一个点，我们再来看一下国外那边面对这个传播的很快的疫情的答案的做法是什么呢？那么在上次的一个视频中，我也给你们简单的说过，我们国外那边，包括说美国也是，欧洲也是，大部分的地方都是现在看到有这个很多传染者，但是他们还是算是把这个疫情取消掉了，结束了。哈哈，这个逻辑你们能懂吗？评论里面跟我说一下，你们觉得怎么样？反正他们的一个意思就是，现在这个疫情传播的那么快，我们肯定是控制不下来的。哪怕以前的情况下，传播的没有那么快的时候，他们都没有做到，他们都没有控制好，现在更不可能。所以说，他们就说，哎呀，现在也没有那么危险，死亡率没有那么高，现在也有治疗，那就算了，那就所有的措施都取消掉。也可以说，他们面对这个病毒已经放弃了，也可以说跟中国这边的反应的做法的想法完全是相反的。我们那边觉得，哎呀，现在变得越来越严重了，那就算了，就这样吧。但是中国这边看到变得越来越严重，那他们的措施也变得越来越严格，我觉得很有意思。但是我的朋友们，你们觉得哪一个方向，哪一个想法更好一点呢？更正确一点呢？国外的这个做法还是中国这边呢？评论里面跟我说一下。咱们还是希望这一波疫情搞快点控制好，搞快点结束，当然这样就好了。然后 Marky 今天的这个分享一样也要结束了，希望你们感觉今天的这个话题，今天的这个分享比较有意思，又学到了新的东西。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就支持一下 Marky， 帮我点个这个，点个赞，关注一下我，跟你们的好朋友们分享一下，谢谢喽。如果你们喜欢看 Marky 的视频，那非常希望你们在下一期视频又过来看一下 Marky 要去哪里耍。